ChinaJoy 开到今年已经第22届了，作为年年不落的标准差事儿，我们今年也是第一时间到了现场。不过这次走了一圈，我们倒是感觉相比起前几年厂商们卷画面、卷玩法，好像大家提到更多的现在反而是游戏音效。比如我们就受到了杜比的邀请，去了他们的技术分享会，和很多音频专家当面探讨游戏音频的各种细节。比如暗区突围里的枪声和脚步声就能做到让玩家轻松的辨别，楼上楼下、室内室外，甚至是一扇门都能做到不同的效果。而黑神话优秀的打击感也是因为游戏科学对棍棒的音效做出了深度优化。这还挺新奇的，因为前几年相比于关卡、美术这些设计大头，音效其实很容易被当成游戏开发里的陪跑专业户。但这次我们却实打实从很多国内厂商的分享里学到了非常多干货，必须得和大伙分享一下。大家好，这里是差评游戏部，今天不带大伙走马观花看展了，就聊聊游戏行业的音频发展，看看国产游戏的音频技术是不是也该上桌了。现在的玩家们自然知道游戏音效对游戏的沉浸感有多么重要，但你可能不知道，早在上世纪70年代那个连声卡还没被发明出来的时间，游戏音效就已经在一些开发者手里卷起来了。1972年有一场经典的游戏商战，当时米罗华公司在旗下游戏机奥德赛上推出了网球游戏，受到了玩家热烈的追捧。但当时它有一个有力的竞争者雅达利的 Pong。这俩游戏玩法几乎一致，都是操控2个板打一个球，但 Pong 却在发售1个月后迅速赶超了网球。过去了这么多年，大伙现在记住的也是 Pong。再对比一下，网球画面其实更好，发售呢也比 Pong 要更早一些。按理说应该有一些先发优势，但为什么大家现在记住的却是 Pong 呢？关键就在于声音。事实上，网球是没有任何声音的，这并不是米罗华不想做，而是因为当时的游戏机内部都是电路板，没有芯片，也没有声卡。那会儿市面上所有的游戏也都是如此，有画面就够了，为什么还要声音呢？但雅达利觉得这不是我想要的游戏，直接我来做。于是他找来了一位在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毕业的工程师艾伦·奥尔康，告诉他 Pong 里必须有声音，还不光只是能听个响，而是得有区分，有内涵。这任务难度让你来可能都过不了第2关，但这艾伦身上多少还沾点天才。他没有把自己困在游戏机本身的电路里，而是将目光放到了电视机里的同步信号发生器上。这玩意儿本来是给电视提供脉冲信号，避免电视画面撕裂不同步的。但艾伦发现，只要稍加改动，同步发生器就能输出人耳可听的方波，连接到扬声器上就能产生乒乓的声音。于是艾伦在 Pong 原本的 TTL 电路基础上焊了个从电视上拆下来的同步信号触发器。从此世界上第一款自带音效的游戏就这么诞生了。即便这个音效如此的粗糙简单，但它还是做到了让击球、碰壁、失球都有着不同的音效，这可给当时玩家带来了难以想象的沉浸感。那 Pong 的成功给游戏行业属于是带来了一丝变革，所有人都发现原来仅添加声音就能让游戏的沉浸感大大提高。于是之后的几年，游戏行业对声音的重视开始急剧增长，比如奥德赛就在后续100到200机型中加入了蜂鸣器作为音频发生器，虽然还只是听个响，但起码能听了。雅达利则是更进一步，在雅达利2600上加装了 TIA 定制芯片，拥有2个能输出方波或噪音的通道，这就保证雅达利的游戏既有音效又有音乐，放在1977年算是非常先进了。不过商业世界的残酷就在于王权没有永恒，不到3年雅达利陷入大崩溃，而在废墟之上站起来的就是大家都熟悉的任天堂了。任天堂对游戏音乐的重视程度比雅达利有过之而无不及，它在 FC 上安装了一个特制的音乐芯片 RP2A03， 这个芯片能提供2个方波，一个三角波，一个噪声通道和一个进行低质量采样的 DCMP 通道。虽然输出依旧是单声道，但音频层次丰富程度跟雅达利可就不可同日而语了。简单对比一下，那这个是雅达利2600的音乐，而下面这个大伙儿应该都熟了，是任天堂 FC 的音乐。不过因为音频技术在这一时期依然有限，游戏卡带只有几十 KB 的容量，所以厂商对音频制作的理解还是相对基础的，没有太专业的分工。比如超级马里奥的作曲家近藤浩志就同时兼任音效设计师、音响监督和声音编程员。但随着之后几年芯片技术进步，包括任天堂、卡普空、世嘉在内，也都开始组建了专门的音频团队。最经典的莫过于科乐美的矩形波俱乐部。矩形波俱乐部由科乐美多个音乐艺术家组成，在 FC 后期，科乐美的每一部游戏都需要按照矩形波俱乐部的要求来专门设计音效，所以你在恶魔城3里不光能听到这样的音乐，
还能听到瀑布声、雷电声、怪物的吼叫声，以及鞭子划破空气的音效。玩家的听觉体验又上了一个大台阶。而到了90年代，专业音频团队已经成了几乎所有游戏公司的标配，因为技术进一步升级，16位机和后续的 CD 机型能支持更多的音频波形以及通道，还能加入复杂的采样，所以音效和音乐的制作也得到了进一步的分别细化。比如《最终幻想6》里的海浪声、战斗声、暴风雪声，就由专门负责音效设计的中村荣治制作。而背景音乐和主题曲则是由直松伸夫主导。当时要说分工最专业的，可能得是 SNK 的合金弹头，因为在 NEO 主机采用的 YM2610 芯片中，有7个专门用于音频采样的 PCM 通道，需要有多个专业的音效设计师为其采样、混音，做各种音效模拟。这些事儿与音乐创作本身就是完全分离的，所以你会发现，相比起大多数音乐旋律，合金弹头最能让人记住的，反而可能是它那爆炸的战场、清脆的武器换弹，以及那一句句魔性的人声配音。OK， 那唠了这么多，咱终于可以回到开头提到的那个问题了，就是国内的游戏声音产业发展到底是什么样的？90年代的玩家可能还有一些记忆，虽然国产游戏直接跳过了日韩欧美的发展年代，没有赶上音频技术大进步，但也并非没有厂商注重玩家的听觉体验。比如在2002年大众软件对情商制作组的专访里，就采访到了和情商合作的焚天工作室，他们在那个年代就做到了音乐制作和游戏脚本同期策划，还根据游戏里秦地、蜀地、楚地不同地域的民乐风格制作了风格迥异的音乐。重要的是，他们意识到因为游戏和电影不同，玩家会在游戏中凭借自己的心情探索，导致产生不同的情况，所以音乐制作也要对人性感悟有自己的理解，要把音效也纳入考量之中，让音乐和音效不互相冲突。这在那个年代可以说是很有前瞻性了。不过当时的问题也不少，比如游戏开发组基本没有自己的音频团队，音乐呢都需要外包给影视、电视剧领域的作曲家，整体音效制作和采样技术更是落后于行业主流，听着都普遍比较单调。再加上游戏产业发展本身确实处于初期，所以之后的10几年里，国产游戏行业逐渐复兴，也只能先卷能快速提供经济效益的方向，比如说美术、画面、网络服务器。后来不少新游戏可能也会考虑做一个好听的主题曲，但是主要是用来快速拉新和宣传的，却不太重视总体的声音设计。不过正如咱们开头所说的，在这一次的 CJ 上，我却真的感受到了国产游戏的下一个发力点，可能就是在音频和音效技术上。甭管你是爱看电影的还是爱打游戏的，大概率都听说过杜比全景声这个名号，对杜比在声学的地位也有所耳闻。但你可能不知道，最近几年杜比都会在 CJ 期间牵头办一个叫做 Dolby Go 的活动。今年的活动升级为 Dolby Game On，说是活动，其实就是硬核技术分享。游戏公司的大佬们会直接掏出自己的工程文件，把项目里的音频创作难点和绝学全都端出来，现场指导。某张 PPT 里的内容可能就直接决定了你未来在游戏里听到的枪声和背景音。而今年的分享嘉宾是来自于黑神话悟空的音频设计师李佳琦，以及前使命召唤系列的资深音频设计师 Mark Kilborn。现场参加的观众有包括国内各家游戏工作室的大佬们。听完他们的分享，我最大的感受就是，无论游戏从业者还是玩家，大家对游戏音频的认知和审美已经不同于往日了。比如就以黑神话棍的音效来说，制作组之所以没有采用市面上很多已有的棍的音效，也没有刻意模仿同类型游戏，是因为他们觉得当下几乎所有的大型游戏对于棍这个武器的理解都是选择之一，或者是一把辅助武器。比如说像人王啊，或者是怪猎啊这样的项目，他们的角色是可以拿很多种武器的。它通过那个武器之间的差异，比如说匕首、刀、剑，就自然把声音的那个听感拉开了。但在黑神话里，棍就是玩家唯一的武器，所以他们必须给玩家重新定义棍的听感，做到基于现实又超越现实。我们就希望说，这些棍子的受击也能有一个拉开的声音听感。那它的棍子有木棍、有石棍、有金属棍，然后有一些带法术的棍子，它其实是做了很多层。只不过呢，相对来说，棍子的受击它差异没有那么大，那自然就是我们希望在听感上继续的把这个差异再夸张一点。
于是游戏中的棍声有的配音用木头，有的配音用石头，而有些带法术的则是堆叠了多层音效，再辅以一些夸张的曲线。声音最厚重的自然就是如意金箍棒了，而且很多时候可能制作组也没有想那么远，就是单纯觉得这样好听。比如变声时那个听起来有点像铃铛的哨声，就是制作组觉得变身这件事一定要给玩家一个记点，所以它必须是大家不太常听到的那种声音。最后他们找到了一种独特的哨声，这个声音其实是在音乐里的，然后呢，所有的变身前面都有一个特殊的声响。那每次这声响响起来的时候，自然大家就会觉得，哎，我要变身了。再做了一个功能上的设计。那又怎么让这个声音听起来又足够有记忆点或足够特殊？那它一定要是一个大家可能听起来不是特别常听的那么一个声音。虽然这些都是纯粹的主观感受，但最后能让玩家觉得契合，觉得哎对，就是这个味儿，那也说明了开发组的审美和直觉水平极高。当然黑神话的例子比较特殊，但如果研究目前国内主流的几款游戏，就会发现甭管你是端游还是手游，大家基本都在音频方面猛卷，尤其是在拥抱尖端音频的技术上丝毫不含糊。不知道大伙儿还记不记得当年有条新闻，那就是 QQ 飞车手游引入杜比全景声。在当年那个环境下会觉得手机游戏用杜比多少有点太奢侈了，但到今天杜比全景声的游戏体验已经开始被更多游戏厂商关注到了。比如也是我们这次采访的重要嘉宾暗区突围的音频策划杨磊大佬，他们就会考虑如何让玩家能够通过声音快速获取重要信息，对方离我多远，所处的空间是不是和我隔了一堵墙，敌人是在楼上还是楼下。所以他们调研了全球各个厂家的解决方案，最后的使用方法是，如果敌人在楼下，就在脚步音频上多加一层特殊的材质，楼上也是同理，以此来告诉玩家这是楼下或楼上的声音，你一定得记好了。与此同时，他们也接入了杜比全景声，只要玩家通过手机打开杜比全景声，就能立刻获得更有适配、声场解析度更宽的声音。这个效果怎么说呢？就是甚至可以完全让你忽略多的那一层的特殊音效，而是能更细致的听到不同距离声音在空间上的差别，做到真正的听声辨位。所以某种意义上，技术的升级在音效上对玩家的体验改善是极大的。这套技术他们跑了2年多，反馈很不错，可以说是实打实的对游戏玩法有所提升。杨磊也还跟我们说，他们在声音创作上最大的目标就是玩家听到发出的所有声音都得是有意义的，每个声音它都伴随着我告诉你一定的战场信息，同时会带给你一些信息的收益，同时你在发出每个声音的时候也会伴随着一些信息暴露的风险。那么这个是我们觉得一个对于我们要的这个核心玩法里面比较重要的，在声音创作上需要去认清的一个大的目标。正如 Mark 刚刚在分享中提到的，杜比全景声能给玩家提供更具体的位置信息，这在多人游戏中极为重要。那除此之外，还有心动的火炬之光、腾讯的三角洲行动，他们都在几年前就建了一个杜比全景声的混音工作室。像火炬之光无限的怪物音效、爆炸命中，各种层面都应用了杜比全景声。尤其是当我第一次在我们公司的杜比的一个录音棚里听到这个效果的时候，其实还是挺震撼的，因为你会听到声音从四面八方涌过来，然后尤其是怪物啊，它冲过来，然后各个技能和爆炸的声音在各个你的空间上去进行回放，所以这个效果还是特别特别棒的。当然对一个游戏玩家来说，光听大佬们分享可能有些纸上谈兵，所以在 CJ 上我也是对各种杜比全景声的应用都来了一个全方位的体验。在网易那边，我小小的感受了一下永劫无间的音效，打开杜比全景声之后，震刀带给我的感觉明显会更爽了，也能更清晰的分辨敌人位置，包括钩锁的时候也有一种我真的冲着某个方向飞过去的快感。在小米展台，我也是蹭到了台机器，打了一会儿三角洲行动，周边环境很嘈杂，我刚开始甚至还没戴耳机，但体感还是很明显。音画设置里边声音设置会有专门的杜比全景声的开合关，打开杜比全景声，你会立刻感受到声场更宽泛了，枪声从四面八方传过来。真心建议大家找一台有杜比全景声的手机，戴上耳机体验体验，那没准你绝密航天测不出来的问题就在这儿呢。顺带一提，小米和杜比的生态确实有点强了，基本是做到了全设备全平台都接入杜比。除了刚刚提到的游戏，像网易云其实有很多杜比全景声的音乐，以及哪吒2刚上线流媒体，你就能在爱奇艺、腾讯视频观看到杜比世界杜比全景声的版本。我们的手机还有平板还有电脑电视，甚至我们的汽车都支持了杜比的这个视听科技。我也是在速七 Ultra 上听了一会儿杜比全景声版本的黑神话 OST， 熟悉的 BGM 在你头顶脑后炸开的体验真的还挺震撼的。甚至这次现场的素材录制也都是用支持杜比世界的手机拍摄的。
其实我在 CJ 上的这些短短的体验也只不过是游戏音频行业的冰山一角，但上面举过的这些例子某种程度上确实也能说明国产厂商们越来越愿意在游戏音频上投入和发力了。结合杜比全景声这样的技术，也有了比肩国际一流作品的实力。像黑神话就是从音效采样到音乐会级别的 OST， 再到全程采用杜比全景声，都去做了实打实的实践。就咱们自己的体验来看，可能有些玩家没有试过用杜比全景声来听黑神话的音效和音乐，但如果听了，就能发现那种空间、水滴、风声、洞穴里的回音，各种音频效果不仅是极其优异，而且是完美适配的。所以在采访里，李佳琦老师也很自信地跟我们说，怎么样去梳理出更合适的一套流程，应该是我认为最大的困难。但是我能明确知道没有困难的是技术困难，因为我们做了那么多各式各样的游戏，小到一个小程序，复杂的也有我们的这些像解物件这样的大体量的游戏，其实用到的技术应该都是接近类似的。所以我反而在技术层面上我还挺有自信的，我觉得不是技术问题，应该就是经验问题，理解问题。虽然从团队规模、经验理解上还有些差距，但这些问题都可以随时间改变。杜比实验室资深音频技术专家李亮也告诉我们，他们也发布了大量免费的音频制作教程，网上还有开放的文档资源库，大大降低了游戏工作室首次接入杜比全景声的门槛。这些解决方案可以让某些预算不高、更独立的开发者们用上好的技术，做出好的效果。李亮也遇到过很多独立开发者已经开发出了杜比全景声的游戏版本。有很多我不知道的小伙伴，其实在通过网上的我们的一些教程，知道来龙去脉是怎么做的，然后他们自己已经开始着手做了，就是不用每一个项目都用我们亲自支持的，甚至有的项目他们出了杜比版，我们还不知道，也有这种情况发生。反正无论怎么说吧，音频技术的发展归根结底都是玩家品味在不断的上升，大家用脚投票，催促着各家厂商做出更好更特别的音频。杜比在20年前就和游戏厂商们合作，把杜比数字带到游戏中，玩家可以感受到5.1声道的游戏音频体验。而在20年后，杜比全景声也在中国逐渐普及，就像当年给秦商做采访的那位编辑写的结尾一样，我知道该来的一定会来到。好了，这里是差评游戏部，在你的印象里有没有哪款游戏的音效或者音乐让你记忆深刻呢？如果有，不妨发在弹幕或者评论区。那喜欢我们的节目，也可以多多点赞、关注3连支持一波。我们下期节目见。